各位好，你们有没有看过《僵尸霍乱》？嗯，你们应该是都没有看过《僵尸霍乱》啊，这是一个很恐怖的世界。这一张世界真的非常好玩，可是里面有两台机器，一个叫做僵尸源头，一个叫做僵尸猪源头。然后这两台机器都被藏在地底。我在这边给各位演示一下，什么叫僵尸霍乱，什么叫做僵尸猪霍乱，就是罪恶的根源。好的，因为实在是太荡了，所以我决定开和平。好恶哦，我不要再做僵尸猪了。好，那我们这次应该有非常充裕的时间来做一个东西。This is 卡不的，This is 直升机。好，我们已经在这个世界上盖了矿场和豪宅和恶魔标志和罪天使标志和天使标志。对。好，喝了口红茶。那我们今天要盖直升机，所需材料有铁质栅栏一个，发射器一个，控制杆一个，玻璃一个，喜欢的建材一个，喜欢的半砖一个，荧光石一个，地狱幽灵重生蛋一个，生怪砖一个。首先呢，我们要做一个角，就对了，这就是我预计的直升机的范围的角的大小。
那现在要来建一个场地。好，那我盖的是一个9×5的小型直升机。那我们可以在下面加点炮台啊，就好。那我们可以不要用铁质压力板，用10英半砖来表示，这样这样有没有比较好呢？那就一个炮台，当然还有另一种的，就好，像这样，我们的前炮台就完成了。好，然后再扣掉刚才的平台，我们在前面再堆，最后排堆一排，然后堆一个一个，然后长高3个，啊一个一个长高3个，就这样一直往前，直到留最后一格的空间。我喜欢这样盖。那这就是我们的机身。好，我发现了一件事情，我们预计是要将直升机的机翼以直升机的螺旋桨用这样的方式，然后它就会凸出来的。地狱幽灵的那么大只嘛，所以它升怪砖也很大，可以那个多出来的部分就用它的升怪砖旋转石来表示。可后来发现这个方法限用于1.9以下，因为1.9时升怪砖内的怪物大小已经缩小，已经变成固定大小了，因此地狱幽灵的计划就算失败了。那时间到这已经有7分钟，已经有8分钟了，所以呢，我们就赶快来盖一盖吧。好的，这次新增了一个材料，叫做喜欢的栅栏一个。然后呢，这个喜欢的半砖一个，其实就是要做机翼的。我们是以一个方块一个栅栏，然后5个方块之后嘟出3个机翼，3个机翼，3个机翼，3个机翼之后一个栅栏之后再用10英半砖把它围起来。我再重复一次，一个方块一个栅栏，5个方块，然后螺旋桨，然后一个栅栏用半砖把它围起来，就变成现在看到的这个模样。这就是我们的螺旋桨了。好的，现在我们要执行最简单的部分，也就是机翼的部分，请各位看我做一遍：1、2、3、4、5、6、7。1、2、3、4、5、6、7。1、2、3、4、5、6、7。好，我们的机脚、机身、螺旋桨、机翼就这样完成了。现在要站。好，我的弹测号已经完成了，没错，后面就长这样，非常简单。我们就突出9格之后往上，然后6格之后往上，然后9格之后往上1格之后，在中间这一格多出一个半砖和2个半砖，一个半砖和2个半砖。这就是我们机尾的部分，看起来相当简单。其实你还可以这样看起来会更棒，可是我觉得其实没，可是这样看起来会更棒，可是我觉得其实没有。总而言之呢，就像这样子。然后我的探测号啊是属于前头型的，所以它中间会有一点短缺，这是正常现象。你可以做装饰品，然后机长室就长这样，炮台还可以再另外延伸，大概就长这样。好的，我们的实况再次就到这一边了，因为内